注意看，原来把一枚硬币塞进这个电钻里面，用途竟然这么大。可惜好多人还不知道，怎么把它塞进去有什么用呢？一起来看。你就比方说这两根水管它是一样粗的，怎么把它接一起呢？我们用一枚硬币就可以，不用花钱买接头，直接把它们对插在一起。方法很简单，现在我把这个1块钱的硬币夹在了这个电钻上面，这样子它就能够转圈了。因为这个它们是一样粗的，你插不进去，怎么解决？很简单，把这个硬币在这里给它扩口，扩了口之后就能塞进来了。你注意看，这样子我们就给它转出来这个洞了。之后这根管子轻轻松松的就能插进来，你看是不是？我们先把它给打开，这个位置给它涂上 PVC 粘胶，这个胶水，等这个胶水粘牢固之后，这个位置你随便怎么用都不会漏水，特别简单的，分享给你。